大家好啊，我是周杰，正在单车骑行新疆。这几只狗怎么老是在叫？我一出来它就要叫。现在在天山最高峰托木尔峰的山脚底下呀，这里是博兹敦乡。本来想在这个地方找个地方露营过冬的，搭个避火所什么的，但是不行啊，很困难啊。然后昨天晚上翻了一下资料啊，在网上，这个南疆能够长期搭帐篷的地方，就只能是城里面的营地。在这种野外搭帐篷，也不是不可以，临时搭的话可能可以，但是如果你辛辛苦苦的搭好，然后人家过来说这里不让搭的话，这个就很费劲啊。所以就是也不能太野，你太野的话，也收不到装备。如果我是开车的话，那个就无所谓，我可以把东西快递寄到镇上或者乡上，然后开车去取。你如果自行车的话就不行了。如果你在一个太野的地方，就算快递到了之后，你要驮着自行车骑个30-40公里，一个来回60-70公里，然后我自行车又驮不了这么多东西，就还是很费劲，还要找车来拉，而且买补给也不是很方便，这个条件限制还是有点困难。今天我们就继续找营地，好吧？我们今天就开始出发了。在走之前，我带你们去看一下这个托木尔峰山脚底下是什么情况。就在我上面，在前面哦。就在这里，看一下兄弟们，就在这个地方。本来昨天我想着这个空地可以，然后视野又好，刚好可以看见托木尔峰，而且这里也漂亮。可能冬天吧，天气太冷了，夏天的时候好像这里搭帐篷无所谓，就冬天要管得严一些。非常遗憾，走吧。你看这个地方的视野多美啊，多漂亮！还没下雪，它1月份的时候下雪的时候，整个山全部是白的，可惜了。找地方还是挺会找的，就是不允许搭，很烦人。当当当当，嘿，本来都要走了，后来发现旁边有一个农庄，这里叫博峰农庄，也在天山脚底下，太棒了这个地方。然后因为冬天了嘛，这里游客不是很多，然后就农庄没有营业，要等夏天的时候游客多的时候它才营业。然后我和老板联系了一下，他说你可以在这里搭帐篷。我说住到春节他也可以，注意安全。然后我问他多少钱，他说你象征性的给一点就行了。后来我下去，他在乡里面开了一间馆子，然后我下去跟他见面的时候聊了一会儿，就不用给钱了。他说你在这里住就行了，但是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太好了。然后我就在网上买一些装备，寄在这个地方，然后搭起来，然后我那个帐篷临时搭一下。太好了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专门给露营的准备的台子，然后这里还有配电箱，而且这个是有220伏插孔，扫码充电的，太高科技了。夏天来的时候还有水啊，这些就太完美了。这个地方非常好，我们先打扫一下卫生，把这个板子上搞干净。一路乘风哦，春风转色如诗。
哦，昨天的路已经很白浪高，白浪高，飞过彩虹，划过的瞬间，它就在远方，不要停止追。把周围这些马粪给铲了。白浪高，白浪高，飞过似水华丽的人间，直到拥有了一切，还是飞翔。远方来到陌生，瞬间不知多少个你，不顾一切的来到这里，当忘记一路晨光我在听。哦哦，时光穿梭如水。哦，昨天的路已经很远，白浪高，白浪高，飞过彩虹，划过的水，它就在远方，不要停止追寻着它。白浪高，白浪高，飞过似水华丽的人间，直到拥有了一切，还是飞向。陌生的